湾江有黄河，也走了马蜂20岁高山坡。我们都有一个家，名字叫中国。兄弟姐妹多啊多，景色也不错。看呀一个长长万里在云中穿梭，看那青藏高原比那天空还辽阔。我们的大中国呀，啊好大的一个家。经过那个多少，那个风吹和雨的。